在这个月19号，在印度出外景的时候，遇上了恐怖分子攻击的美食节目的两名摄影师，其中一名呢受伤比较严重的柯强，在印度住院治疗之后，昨天晚间搭机返抵国门。他虽然是可以讲话，但是历劫归来，看到他整个人是瘦了一大圈。救护车担架上，摄影师柯强在镜头前对着家人挥挥手，竖起大拇指报平安。到印度出外景遭枪击，经过一个礼拜的治疗，柯强搭乘华航班机27号晚间回到台湾。已经9天没洗澡了，很难过。所以现在最想做的事是洗澡。对，但是还是不能洗。那现在伤口状况还会更痛吗？一定会痛的。听说伤口很大，有多大的伤口？大概几公分？几公分啊？嗯，比两个拳头很长哎，这么长吗？哦。然后缝起来这么宽。哦哟。然后或者是冰室型的，下面还有，旁边还有。虽然能开口回答问题，但柯强的气色有些苍白，憔悴许多，双颊明显凹了下去，整个人瘦了一大圈，让家人好心疼。柯强瘦了，好像瘦8公斤呢。那八公斤要吃多久才那个肉才能吃回来？是瘦很多啦，然后我们心里很开心的，非常高兴，真的看到自己儿子这样子平安的回来，这大难不死啊！不要说必有后福，我们就心里就很开心的。而外交部和印度驻台办事处也派代表到医院慰问。台湾旅游节目这个月19号到印度出外景，却遇上恐怖分子开枪攻击，柯强腹部中弹，伤势严重，经过紧急治疗，状况终于稳定下来。异乡历经枪击意外，返回台湾接受后续治疗。中央新闻蔡成刚、谢凯轩 SNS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